还是我对这边的居民哈还是有贡献的哈。他们现在哈住洋楼哈，住阳台哈，他应该要感谢我嘞，对吗？是我给他们打的这个基础嘞。是1999年来的，到今年差不多21年，一路来都是从事建筑业工作啊。然后就说申请了几次 PR 都不成功了，应该是有申请4次还是5次哦。哇，那个海堤那边哦，我也是很久没去了，到现在都没有去过。那就是20年哦。差不多。现在哦，你看房子起到这么密。那个时候你来这里的时候没有这些房子？没有，是整片的空地来的。后来做了这个那个海堤哦，以后哦，后来才建的。啊，你看这个下面的石头就是以前我们做的咯。就是你说那个一片一片。啊，它是一片一片下去的。又回到了伤心的地方。以前这边是空空的嘞，哇！现在弄到你看这么漂亮。我们搬的时候是搬这个石头，要把这个石头放进铁模里面，就是每天哦，石头修好了，每天就是搬石头就这样。这样哦，大概2个人和3个人和一天哈才可以做得到一片而已。然后啊，以前哈都是做从这边啊，这边旁边的石头啊，哎这个，然后这里面呢，公寓这里面两边的那个水道，这旁边都是石头，哇！但是那个时候哦，早上哦闹钟一响哦，全身抖哎，怕，真的做到怕。然后太阳又晒，戴一个斗笠，热用湿毛巾弄一下，然后绑在这个头上，变成说整张脸哦，全部哦毛孔发炎了。人家以前我们华人有一句话就是说，既来之则安之。既然来了，就没办法，你一定要把这份工作做下去。你不可能说哇，遇到一点点困难哦，你就跑了。我觉得我认识我老板每天都刻骨铭心，没有什么东西好像不记得这样。其实东西是这样做。真的，我跟他认识到现在哦，我就好像做梦这样呢。虽然说省10多年了，就好像昨天跟今天这样。其实我老板帮我很多，真的帮我很多。我也不是很记得了。有时候啊，我有时候打电话跟家里的人聊天啊，跟我父母讲这些哦，然后家里的父母都讲说，哇，你真的你是碰到你这么好的老板哦，你自己哈真的好好要去珍惜了。你来也大概有20年了哈。快要22年了。22年了，22年，你看到了10多年之后，你也不可能回去了嘛。嗯。你一定继续做下去。你既然要继续做下去的话，你一定想办法拿到比较好的身份哦，就好像这个永久居民，他第一个就传给我了啦。嗯。我当然是为他高兴了，当然为他高兴，因为我们试了那么多年了。单他帮我写。我都写了好几次，写了那个上诉信，写了好几次，就好像就想说，你如果要想在新加坡再继续生存，再继续为新加坡做贡献的话，就是说有一定的身份哦，就是说好像做事情就比较方便一点，有一种安全感呐。其实国内哈，中国国内现在也是很好，那为什么说回不去呢？因为出来太久了。跟国内的这个生活啊、生活方式啊，还有那些什么经营理念啊、找工作啊，基本上都脱钩了。这个是真正我们那边炒米粉也是这样。
我们老家最怀念妈妈的味道。很久没有吃我妈煮的东西了。有点像女生我以前我妈妈把我打扮成女孩子嘛。就是装饰是吗？没有，她以前两兄弟嘛，没有生女儿。所以小时候都是把你装扮成女生啊。哇，70多年了。这个地方就是我人生赚的最多的第一桶金，就是在这边。啊，一堆金。对啊，但是很多人都在这边赚钱，赚蛮多钱的。我在这边大概有做了快要将近3年了。这个上面的防火系统全部都是我做的，你看。这样看。然后要下车去看。整个工程3年，我在这边新币应该有赚70-80万，应该有，基本上都寄回家了。基本上都寄回家。我05年的时候不是在厦门有买一套公寓吗？就是在这边赚的钱买的。所以说刚才那个地方是我最伤心的地方，来这边是我最开心的地方。这个反差很大嘞，一个开心，一个伤心。感觉故地重游，就是在想说，哇，以后还会不会再接到这么大的工作？如果有再来这一场工作的话，新加坡买房子就没有问题了。耶，我拿到了，就去邮政局去拿。蓝色的。啊，苦苦等了20多年，20年拿到了。然后我途中最早申请好几次都不成功，然后有的人跟我讲说你可能文凭不够啊，因为我当时我在中国的时候我是高中文凭的，然后我又去读了 COCHET， 又去考了那个建筑文凭，就是升1级的，又去多考了一个文凭，然后又读了一个你看Diploma 工商管理，我读了1年。这个是我的成绩，你看全部 A。除了人面对死亡以外我觉得没有什么东西好像你迈不过去的坎，什么东西都可以解决的。所以说我觉得我做人也不要太悲观吧，就是还是开心一点比较好。有些人好像每天愁眉苦脸的就想我明天怎么样啊，明年怎么样，后年怎么样。我有时候我就讲我身边的那些朋友，我说这个有什么好想的？今天还不知道明天的事，今年还不知道明年的事，你想那么多做什么？所以说一个人不快乐不是说什么人给你的，是你自己找的。所以说没有什么，你又不是说。好像吃不下呀，睡不着啊，好像一天3餐你吃不起啊，好像我相信只有在新加坡你勤劳，肯吃苦，肯定有钱赚，肯定有饭吃。